月台一片混亂，乘客爭先恐後尖叫逃跑。星期二朝早繁忙時間，深圳地鐵11號線故障導致延誤。各位乘客，現在是臨時停車，請勿擅自打開車門和觸動列車緊急設備，多謝合作。有網友話，碧海灣站附近發生爆炸，發出巨大聲響。深圳地鐵隨後澄清，經初步排查，地鐵11號列車因為電氣故障導致出現異響，故障列車已推送到全車線，11號線運行正在恢復中。